新北市有名张小姐指控了，她说日前自己骑机车返家，当时看到了一个车位呢，左右瞧了半天，终于是停进去。但是过了几天呢，她接到警方电话，要她去制作笔录，因为有车主调阅监视器报案，说自己的爱车被刮到，要求要赔偿。好，这一名张小姐她以为请保险处理完应该就没事了，但事后还收到警方开出的肇事逃逸罚单，因此让她不能接受。巷子内停了整排机车，只见女骑士看准位置，左瞧右瞧，但这空位实在有点小，过程中还差点弄到旁边的车子，用手一扶，好不容易终于挤进去，下车检查确认没刮到，但过了几天，黑车车主报案车辆毁损，车壳上常常一道刮痕。张小姐配合警方制作笔录并通知保险公司，以为事情已经结束了，没想到事后却收到一张罚单。我的碰撞造成对方的车子倾倒，导致车损，所以他用这样子的理由来开我的单。我心想说，你监视器到底是有没有认真看啊？警方用补单的方式针对肇事无人受伤、未依规定处置且逃逸开出肇逃责任，但怎么认定逃逸的，让张小姐不能接受。开单员警是这么跟我说的，他说是他个人自己主观认我是肇事逃逸，警察开单也是会有犹豫期吗？当场未向警察机关报案及径自离去，故认定有肇事逃逸之情。以为只是双北机车族找车位的日常，最后居然演变成肇事逃逸，除了最高3000元的罚单之外，还要被吊扣驾照1到3个月。女车主觉得实在太无辜，现在只能先等申诉结果，再看看后续该怎么处理。记者万家维、陈庭儒新闻综合报道。